冬至前后呢，正是我老家要做酒糟鱼的时候。今天就带你一起来做这道非常有江西特色的美食。酒糟鱼通常用的是草鱼，我这条不到4斤。清理干净后，一定要把水擦干，把鱼鳍剪掉。鱼头呢可以留着烧豆腐或者炖汤。鱼身先切成条状，再切成差不多麻酱大小的鱼块，太大的话腌起来不容易入味儿。这一条切完正好2斤，然后加20克盐，30毫升高度白酒。把鱼肉拌匀后放到阴凉腌制1晚。腌过的鱼块还需要拿去晒，摊开后给它喷上点高度白酒，可以防止招虫子。这是晒了2天，晒到表面有点干，里面还是软的就可以了。清洗干净后，把表面水分擦干。配料需要准备一点姜丝、蒜末、粗辣椒面、豆豉，还有酒糟。酒糟就是酒酿，如果能买到手工做的最好。接着来把鱼块炸一下，油温大概6-7成热，用大火把鱼块里的水分炸干，炸到焦黄就先捞出来待用。锅里留底油，用小火把姜丝炸香，再把蒜末、豆豉放进去炒一下。接着倒入辣椒面，炒着红油。如果爱吃辣，还可以再放点小米辣。酒糟只需要干的部分，不需要米酒。再把炸好的鱼块倒进去，翻炒均匀。调味再放小半勺盐、2勺生抽、1点老抽、1小勺糖、1点胡椒粉和鸡精。翻炒均匀后，让它焖个5-6分钟就可以出锅了。酒糟鱼最好是冷藏腌制个3-4天，残的话也可以现在吃。腌好的酒糟鱼酒香扑鼻，香辣过瘾，又带着少许的甜味儿。鱼肉外焦里软，既下饭下酒，又可以当做小零食，真的越吃越想吃。我是乐伴，希望这道菜唤醒你的好胃口，下期见。